你这个胸毛眼，我打你这个猪嘴唇，我打你这个稀巴烂。告诉你，歇会儿，歇会儿，歇会儿啊！干什么？你别动我，他找你了，他对。他上课肯定又画了一只乌龟往你后背上贴来着吧？这次不是，那为什么呀？他教傻帽这个词儿，说是夸很漂亮的。那你拿这傻帽这词儿夸谁来着？夸朵朵来着。朵朵就不理我，我就一直追着朵朵后头说傻帽傻帽，结果朵朵哭了。朵朵这话说班主任，你可真成，拿傻帽这词儿夸女生。你知道傻帽什么意思吗？知道了，说来听听。你就是个傻帽。喂，找谁呀？马老师啊。马老师他不在啊。明天你要来家访啊？哦，我会转告他爸爸的，放心啊。我是夏雨他爸。我明天没有时间，您改天再来吧。啊，挂了啊。别挂别挂别挂。喂，我是小雨他爸呀，明天我全天都有时间。您10点钟来啊？您爸别来也成，我全在家，拜拜。喂，小雨，明天你的屁股就要开花了。你别喊。哎呀，骂人傻帽有什么的呀？哎，我告诉你，你哥我比你骂的更狠，什么白骨精、妖怪什么的都骂过。别生气了啊。就是因为有你，所以我才犯错误的。我对你不好啊，我。你什么时候需要我，我不去啊，我不帮你啊。哦，对了，上次我还为了你跟狗打架呢，你都忘了？那你这次能不能再帮我一次？没有什么问题，但是呢，我有点渴啊。好，我去给你拿。快点儿。给您，有了。什么办法？哎，给你再找一个妈。咱爸不会生气吧？又不是让他和咱爸约会。哎，等他们俩都不在家的时候。OK。干嘛呀？喝！今天怎么都那么勤快呀？那不是您说的吗？牙疼不是病，疼起来真要命。嘿，我本来都忘了，让你一说又给我提醒起来了。妈，您赶紧去吧。顺便呢，去王府井那个超市给我买套牙刷。顺便？我上王府井那叫顺便吗？那叫绕远。是挺绕远的。我不是怕咱们商品部齐全吗？我除了要牙刷以外，还要牙粉、牙膏、牙签、牙线，还有哎，
你要把你满口的牙都刷掉了。哎呀，我不是得接受您的教训吗？您牙就不好，我得从小做起。妈，您都晚了。哎呦，真的，我得走了。哎，你们俩在家快点啊！再见，再见。听见没有？快点。真妈走了，贾妈不会出问题吧？你放心，家政公司都跟我保证过了。绝对是一位伟大的母亲。哎呀，那个，你这里是那个103栋101号吗？啊，对对。哎，都是啊。嗯，您找谁啊？嗯，俺找那个夏雨。我就是啊，你有什么事啊？啊，那个什么，那个俺那个公司哈，那个让俺过来哈，说给那个夏雨那个孩子哈，那个当妈。刘星，这就是你说的那个伟大的母亲。哎，没错，俺那孩子都好几个了。俺那老大呀叫天使，老二叫天意，老三叫天天。你家笤帚在哪里？行，你说他能代替咱妈吗？要是他当了咱妈，只能说明一个问题。什么问题啊？咱爸的欣赏水平有问题。哎，那该怎么办啊？哼，给他换换衣服，化化妆。哎呀，俺看你家里挺干净的，你说还扫哪里啊？哎呀，您别扫了，赶紧给我换衣服去吧。换衣服干什么？俺刚换的衣服挺干净的。让您来不是来扫地来了，是让您顶替我妈应付这回老师家访。你说什么？老师家访。这样行吗？行。嗯，那穿这么不舒服，可别扭了。哎，是不是精神多了，对吧？嗯，那还别扭，还得上火。对对对，来，来了啊！哟，什么味儿啊？果泥。哇，这是我爸从法国带来的。对，你是吗？啊切，那还是果泥。香水还挺香的哈。马老师快啊，您先坐这儿吧。坐这里是吧？啊，哎，那个对面那王爷爷来了。王爷爷，嗯，不能让他看见您，您躲躲。那不能藏人。那这。这么慢才开门啊？又在屋里捣乱了是吧？听音乐呢，没听见。哎，对了，您不是有钥匙吗？忘带了。啊，爸，您是不是回来拿东西，一会儿就走啊？不啊。哦，今天啊，我们那个主演病了，排不了了。那就惨了。什么惨了？啊，没事没事。我说您那话剧今天拍不了了，多惨。那拍什么？今天拍不了，明天就能拍了。啊！嗯。刘星啊，你是不是又瞎玩妈妈的香水了？没有，是我妈让往衣服上喷的。真的？真的。我送给她，她不用，原来自己偷偷的用。你觉得我送你妈这香水味道怎么样？香，真的。哎，今天是不是有欧洲杯足球赛呢？爸，您别看那个了，我跟您商量件事儿。什么事儿？哎呀，你到书房再说啊。走。哎，来，听听你的音乐。挑个诗。成了。好。哦，对不起。哎呦，太大了啊！哎呀，你要把我耳朵震聋了。
哎呀，对不起嘛，听吧听吧，这是我最出卖的歌手，啊，邓丽君的歌。啊，你不是最崇拜周杰伦吗？快使用双截棍！哎呦哎呦，快使用双截棍！哎呦哎呦，我喜欢邓丽君的歌。哦，对了，你也崇拜邓丽君的歌？我那不叫崇拜，叫欣赏，欣赏懂吗？那还不都一样？哎，没人了，走吧。马老师快来了，快坐着去，坐着去，坐这儿。对对对，那个小鱼，你说待会儿俺这个手是放在哪里好呢？您那什么就随便放吧。哎，还有，不要再把我说成俺了，三天就说我。不要把俺说成俺，把俺说成我。行，俺记住了。嗯。哎，马老师，你好准时啊。你妈妈在吗？哎，在。哎呀，那个马老师你好啊，那叫春花。哎，春天的花会开，那儿子有子在。春花是我妈的笔名。哦，你妈妈是作家呀，还有笔名呢。我们家每个人都有笔名。哎呀，马老师，你好啊！你好，你好，你好！我妈一见老师就紧张。对对对，那个俺吧，那个从上学的时候，你看见老师就紧张，你一紧张这手都哆嗦，你看哆嗦了好几十年了。哎呦，挺有意思的哈。你比俺还有意思。你妈还真幽默哈。我妈是大作家嘛。那哎。坐呀，马老师。啊，那我去给您弄啊。坐坐坐坐。哎呀，你看看，你看这，哎，你，马老师，那个房间有老人正在休息，您说话小点声。小点声，小点声，没问题。你喝水啊，谢谢。那个马老师，那个。那这孩子是不是在学校犯什么错了？我告诉你啊，该打你就打，该骂你就骂，不要客气。嗯啊，我们老师是从来不打骂孩子的。哎呀，你看这俗话说哈，不打不成才，你知道吧？你打他是为了他以后少挨打，你骂他是为了他以后少挨骂，说是不是这个理儿啊？我看这样子不好吧？难道您对夏雨就是这样吗？夏雨，啊，对对对对，你看这孩子就是我打的，你打的多聪明啊，现在是吧？啊，那就难怪了。哎呀，不怪，一点都不怪，对孩子就是不能心慈手软。刘春花同志，夏雨在学校里骂了一位女生，骂了什么？他骂人？你这孩子怎么在学校骂人呢？你啊，太不像话了！你站起来，笑什么笑？点儿都不严肃。你骂人什么了？你啊，傻帽，傻帽，是？哎呀，这傻帽算什么？不就骂一个傻帽吗？俺告诉你吧，俺们那些人在一起啊，骂起人来是什么话都说。我姥姥在房间里休息呢。那个小雨哪儿去了？我看。不是，做作业呢。哦，是。哎，刘星，你到底想让我帮你听哪首歌？每一首都仔细听听啊。哎，听听听啊！我去倒杯水。哎，别别别，我帮您倒。不不不，我自己倒就行了。谁倒不一样啊？我主要是想休息一下我的耳刀，顺便锻炼一下腿。哎呀，咱家没开水。那我烧去吧。不不，哎呀，您坐着坐着啊。
我主要怕影响您听歌的效果，替您烧去。一会儿烧好了，我叫您啊。乖，乖啊！哎，咋不喝水呢？哎呀，你看这水，你喝口水啊，喝香的茶叶。马老师好，啊，你好。他是他是那个夏雨的哥哥刘星啊，对，刘星，妈，妈，啊，那个您干什么？您还不带马老师参观我们哥俩的房间？房间啊，在哪里呀？哦，那个马老师，你看，奶奶，你看看他房间哈，可好了，可好了，去看看房间啊。好的，你看看他们的房间，哎，小小。啊，你看，哎呀，出来了，我都倒好水了。哎，你不是说水要现烧吗？我记错了。哎，给我拿吧。不用，我帮你拿。哎，走啊，带劲儿。乖乖，慢点，请进。请坐，请喝。哦不，有点烫，待会儿再喝。哎，你怎么把咱们二胖的照片贴在这儿啊？向他学习。他可是咱们班学习最差的。那我就不向他学习了。刘星，我怎么觉得你今天有点不太正常？正常，100%正常。正常吧？有点是挺正常。你是在学校又闯祸了？没有啊。老师要开家长会。那你为什么对我突然那么热情啊？我以后会经常对您这么热情，热情多了您就适应了。你老实跟我说，你到底要找我干什么？不然这歌我是不听了。那就直说吧，我想参加学校举办的新秀选拔赛，您帮我挑个合适的歌。哎呀，我就说你找我肯定有事儿。这臭小子，是选歌吧？对，你算找对人了。我在这方面特别有造诣。不太对，这歌全是女生唱的，你唱什么呀？反正，现在唱女生的歌很少，我一上你绝对把账全毙了。哦，没准也是出奇制胜啊，有道理。给你选一首啊，慢慢选，咱不着急。好。甜蜜蜜，我笑得多甜蜜，你的笑。这不适合你唱。明月几时有？把酒问青天，不知天上宫阙。这对你难度有点大啊！是，你不要学我的唱腔，我只给你选取一个歌词就行了啊。马老师，你不是刚才说一会儿还有事了吗？你啊，那我其实要走了。真的？哎呦，你看看，拿好了。那个春花同志，哎，夏雨是个很聪明的孩子，那是。你们作为家长可要好好引导啊。哎呦，你看俺懂什么呀？俺就是打扫卫生。你给我
是，那个孩子交给学校，就是学校管，是不是啊？可是家长对孩子的影响是很大的。你不是，那你影响大。那个要是没有老师啊，你说那孩子上哪儿去学文化呢？那天上不能掉下来是吧？那好，那我就先走了。哎，咱们电话联系。联系。你们是？他们是我的老师，哟，是吗？老师来了，哟，快请坐，请坐，对对对，坐坐坐。哎呦，老师来了，您是夏雨的妈妈？对了，我是她妈妈。那你？那是夏雨的干干什么的？干妈。干保姆的。哦，夏雨，是你让她来假扮你的妈妈，是不是啊？你说什么？我就看你们俩鬼鬼祟祟的，有猫腻。说怎么办？妈，以后我们再也不撒谎了。我也不撒谎了。俺再也不随便跟人家当妈了。你说这是过什么乱呀？俺这是。衣服。老师，那坐吧。对，坐。咱们再接着聊聊。哎。你还找个保姆冒充我，啊？罚你一礼拜不许出门。要找也得找一个有素质的嘛。说什么呢？我没说什么，我喝口水。你说，是不是都是你出的馊主意？你不能把那坏事都往我头上推呀。小雨呢？我在这儿呢。你在那儿干嘛？你出来！出来！你顶个枕头干嘛呀？我在惩罚我自己。你在做什么？什么？